什么混乱关系啊，可比八点档电视剧都要狗血了。事情还得从刘恺威新恋情曝光说起。上个月刘恺威就被偶遇后一位女子在北京街头亲密散步，疑似有了新欢。当时网传女友身份是尤静茹，不过对方很快就辟谣了，加上刘恺威的爸爸站出来否认儿子恋爱，这件事也就不了了之。然而就在最近，刘恺威又被偶遇后一位女生一同同游径山寺。他谈恋爱这件事应该是锤得不能再锤了，毕竟孤男寡女同逛寺庙，除了亲戚也只有情侣关系了吧。于是女子的身份就引起了广大网友好奇，网民纷纷开启柯蓝模式，通过女生衣服以及耳朵迅速就锁定了主人公女星李晓峰。和刘恺威出游女子穿的衣服以及包包，李晓峰都曾穿着出镜过，是同款。刘恺威和李晓峰疑似恋爱这件事其实没有太大意思，毕竟两个人都不是属于人气特别高的艺人，但偏偏李晓峰的身份太尴尬，才在网上引起了讨论。李晓峰曾出演电影《芳华》，还拍摄电视剧《爱的二八定律》。《爱的二八定律》由杨幂和徐凯主演，本来全段时间就该播出了，但是因为种种原因推迟。李晓峰在剧里饰演的正是杨幂闺蜜兼二嫂，两人还有一起去抓奸的情节。网友们这一看可就不得了，而且《爱的二八定律》就快要播出了，到时候李晓峰和杨幂宣传，那得有多尴尬。众所周知，杨幂和刘恺威以前曾是夫妻，当年结婚的时候，杨幂正当红，还非常年轻，在许多人的不理解之下，嫁给了刘恺威。后来两人女儿出生，一家三口也曾度过一段和和美美日子。可惜好景不长，2016年，刘恺威和女星王鸥被爆出月光剧本的事件，一个疑似婚内出轨，一个疑似是小三。这件事在网上闹得沸沸扬扬，杨幂也受到牵连，在机场被记者堵着追问，场面十分混乱。后来杨幂迫于压力站出来力挺了刘恺威，但夫妻俩到底还是有了嫌隙，两年后正式宣布离婚，女儿归刘恺威抚养，两人没有了联系。杨幂和刘恺威这段婚姻用鸡飞狗跳来形容也不夸张，甚至结束的都非常不体面。其他女明星就算离婚还会偶尔和前夫见面，比如李小璐、佟丽娅、赵丽颖等等，并没有说闹得不相往来的地步，但是杨幂却从来没有拍到过和刘恺威见面，久而久之都快忘记她原来有过一段婚姻，还有一个女儿。所以在网友看来，这个局面就真的很尴尬了。如果刘恺威女友真的是李晓峰，那他们估计一时半会儿也不敢公开了，只能等《爱的二八定律》播完了再说吧。哪怕李晓峰并不是小三，但他和杨幂中间差一个刘恺威，怎么想怎么觉得膈应，这种感觉甚至还会被带入到电视剧中。只能说娱乐圈真的说大也大，说小也小，现在也就等刘恺威怎么回应了。